录一个。为你放弃做帝王，要你在我的身旁，去你妈了个逼帝王，是不如做你的新郎。后宫佳丽绣三千，何必为我弃江山，星星别过美山关，我请你稳坐这江山、啊、就算三千又怎样，只有你在我心上，散去满朝文武将，我管他谁能做丞相。十万大军在天池，弃江山你值不值，不叫等到亡国时，说那是后悔几太迟。我已决定扔江山，天下大乱与我何干，就算是你泪神山，不如你的白玉簪。且看外面是古城为臣妾怎许一举杯，心血书金满千飞，万古了骂名谁来背。是我弃了这江山，是我走不出美人关，是我让尸体堆成山，千古骂名我承担。是我生前祸了国，是我害你犯下错，后人只会来骂佛，这是你笑的结果。是我不去坐龙椅，后人总会去骂你，就算鲜血流成雨，骂也该骂我自己。都说妲己把国王，几人会去骂纣王，其后骂名刘成行，都他妈怪我迷惑黄。就算鲜血流成雨，我也不去坐龙椅，统帅江山千万里，不如梦中那个你。你叫把那龙袍穿，你叫稳坐这江山，不叫把那红笺弹，臣妾不做美人关。爱妃所言也有理，可朕如何放弃你，如果再去坐龙椅，无法原谅我自己。等你平静乐天下，解决所有的牵挂，四海升平西凉下，那时才会把你嫁。宁可不要帝王命，宁可不要将军令，只想和你都安宁，帝王命嘛天注定。可臣妾再卑微，宁可臣妾化成灰，只想你能把刀挥，臣妾带你了君王归。既然你说此言，那我送你下黄泉，时间我只要三年，定能收复这中原。等你平定了风云，被你奏响凯旋琴，那是归隐在山林，纵马狂歌梦天津。